12月16日，黄璐范文宣布与范伟离婚。今天和范先生正式办完手续。南京的天气真好，暖暖的照着我们。过马路的时候，他小心的牵着我，像以前一样。是的呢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们正式从爱人变成了亲人和朋友。我看到微博七年前的今天，我在南京拍推拿。七年后的今天，我也刚好在南京结束被光抓走的人路演。然后我们去办了离婚证，一切像是一个轮回。分别的时候，我们拥抱了一下，一切都是新的开始。我们始终相信爱情，并且永远相信。据悉，2018年6月6日，黄璐与男演员范伟在北京举行婚礼，而他们的小演员 Aver 作为婚礼的小花童送上了婚戒。